奉主耶稣圣名，我们今天先安息日的读经，请大家翻开诗篇138篇，诗篇138篇，760页，旧约760页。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来读第一节，我要一心称谢你，在诸神面前歌颂你，我要向你的圣殿下拜，为你的慈爱和诚实称赞你的名，因你使你的话显为大，过于你所应许的。我呼求的日子，你就应允我，鼓励我，使我心里有能力。耶和华，地上的君王多要称谢你，因他们听见了你口中的言语，他们要歌颂耶和华的作为，因耶和华大有荣耀。耶和华虽高，仍看顾低微的人，他从远处看出骄傲的人。我虽行在患难中，你必将我救活。我的仇敌发怒，你必伸手抵挡他们，你的右手也必救我。耶和华必成全关乎我的事。耶和华，你的慈爱永远长存，求你不要离弃你所造的。阿们。那么这一段呢，先简单给大家分享一下。第一节他说在诸神面前称颂你。这个诸神是什么意思我们来看一下。约翰福音第十章。约翰福音第十章。这里的诸神不是一般的偶像不要把它弄错了。来，我们来看，我们看主耶稣怎么说。约翰福音第十章，我们看34节，十章34节，我们看到35节，耶稣说：“你们的律法上岂不是写着，我曾说你们是什么？”经上的话是不能废的，若那些承受神道的人尚且称为神这里讲到承受神话的人如果这里是解释一般的偶像的话，偶像怎么会称颂神呢？他是不讲话的所以这里是神，是指具有敬拜神性神的儿女所以诸神称颂。好像约伯记第五章诸圣者诸圣者中你转向哪一位诸圣者也是指神所悦纳的使者跟天使等等所以这里我们了解诸天都称颂神我们敬拜神的承受神的道的人因为我们将来都是神的儿女，我们的父耶稣他是神，当然我们是他的儿女所以这一点呢，我们就可以了解大卫所写的意思。那么这里有一段话最重要的就是第八节，耶和华必成全关乎我的事。我们每一个人从出生一直到最后，主耶稣他为了救我们，他成全关乎我们的事，就是救恩的事。那今天小弟也是要分享关于这一方面救恩的事讲义上面特别写了我们来看一下以赛亚书第四章。以赛亚书第四章，我们来看以赛亚书第四章，我们从第一节到第六节先把它读一次。以赛亚书第四章，在那日，七个女人
必拉住一个男人说，我们吃自己的食物，穿自己的衣服，但求你许我们归你名下，求你除掉我们的羞耻。到那日，耶和华发生的苗必华美尊荣，地的出产必为以色列逃脱的人显为荣华茂盛。主以公义的灵和焚烧的灵将锡安女子的污秽除去，又将耶路撒冷中杀人的血中除尽。那时曾在锡安留在耶路撒冷的，就是一切住耶路撒冷在生命册上记名的，必称为圣。耶和华也必在锡安全山并各会众以上，使白日有烟云，黑夜有火焰的光，因为在全荣耀之上必有遮蔽，必有亭子，白日可以得荫避暑，也可以作为藏身之处，躲避狂风暴雨。那么我们可以先看第一节。那么这里讲到这一章生命册，有的人说，我的名字到底有没有记在生命册上？有的基督徒说，你只要相信，你的名字就记在天上了，你只要心里相信，口里承认，像保罗所说的，这样就可以了。这只讲对了一半，它是有标准的，保罗是讲个概括，但实际上我们从这一段里面隐藏的真理，我们再去查考一下。第一节讲到那日，第二节也讲那日，哦，那么那日就是以赛亚之后的某一个时间点，所以这是一个预言，本身也是一个预表。那日就是时间到了，这个事情一定会出现，一定会成就，所以神的话是不会废去的。好像耶利米书二十八章讲，自古以来神啊，借着先知所讲的预言都会全然应验的，从创世纪的预言一直到启示录都会按着时候应验。那么第四章特别跟我们真教会密切的关系，我们对真教会的了解有时候停留在组织上，或者是弟兄姐妹的爱心联谊等等，这是必然的。但是如果只是这样，对真理的造就实在是太肤浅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基督的奥秘，就是福音的奥秘。那以赛亚书里面先知书所讲的话都必须应验。所以主耶稣在路加福音有讲，诗篇跟先知书上凡指着我的话都必须应验。那么我们今天看到这一段，先讲第一节。如果你光读这第一节，会以为七个女人拉住一个男人说，吃自己的食物，穿自己的衣服，但求你归我们归你的名下，求你除掉我们的羞耻。如果从字面看，好像这七个女人是不太好的，但是如果你看到后面，这个女人是谁，这七个是谁，在第三章说，第三节说，锡安女子的污秽除去。锡安女子就是她会敬拜神的女子，所以这个七个女子，如果你按照圣经正确的解释，就不会偏差了。我们想到圣经里面对，先讲七，那我讲义有写，七在圣经里面是一个归主为圣的数字，好像我们第七天安息圣日，七个教会
啊，七个圣灵，实际上不是七个圣灵，是完美的意思，啊，是归属于神的。所以，如果你对这个解释就错误的话，就整个偏差。好像启示录的七个教会，它是有不同的优点跟缺点，但是后面都会讲一句话：圣灵向众教会所说的话，有耳的就应当听。那么，七是一个完全的数字，啊，那七个金灯台，啊，启示录的七个金灯台，是教会的使者，也是众教会，哦，那代表像圣殿里面的灯台一样的发光，啊，连属在一起的。那箴言第九章又讲到智慧，啊，建设房屋，啊，有七根柱子。啊，我们学建筑的就会知道七根柱子，他说凿成七根柱子，那跟我们一般的盖房子是不一样的。那山洞里面你如果有用七个柱子把它连锁起来，那里面的空间会特别大，特别坚固，哦，哎，所以那个是力学的关系。所以这是一个智慧，所以七它包含了智慧。那七的印记啊，圣灵的印记，啊，启示录的七印，还有七位天使，七个金碗，所以这个七我们了解是属于神，归给神的，啊，是，所以这七个女人是锡安女子，啊，敬拜神的，她们觉得自己有过失，啊，需要一个真正的名分。那么这最好的名分是什么？生命册上的登记你的名分。我们一般人来说，我们出生必须报户口，你的身份必须证明，很重要，因为你的父母亲还有你的身份。所以名正言就顺，名不正言不顺，今天也是一样。所以我们看到这里，啊，为什么这个女人预表的教会，啊，就是羔羊基督的妻子太太，啊，使徒约翰在约翰二书第一节他讲到，哦，教会，他写到太太，啊，蒙主选召的太太。所以我们讲到我们真教会是基督的新妇。新妇是什么意思？新妇是还没有结婚的，但是却是妻子的名分，就是订了婚之后称为新妇。所以我们被主耶稣的宝血买来的人，受洗归主的人，你跟主耶稣立了新约，那么你就是基督的新妇的一份子，那么等待主耶稣迎娶，所以你必须装饰整齐。所以这里以赛亚书第四章讲是怎么样的装饰，你要成为有归主名下没有羞耻的人，那么这是很重要的事。所以我们看到圣经常常以夫妻的道理来描写基督跟教会的关系，所以如果这个观念没有弄清楚的话，你整个圣经就看不懂了。所以我们看到以弗所书第五章，基督跟教会的奥秘就是夫妻的关系。有的人在结婚的时候会读那一段，啊，以弗所书第五章，但可能读一读就忘记了。但是你如果把它看清楚一下，当太太的要敬重她的丈夫，但是当丈夫的要爱他的妻子，好像基督爱教会，为教会舍己，啊，小弟最喜欢那一句话叫为教会舍己。如果今天你是一个很好的先生，你就会在婚姻生活中为教会舍己，就像基督为我们牺牲的那个精神，你会用这种舍己的精神去爱你的太太，爱你的家人，什么都可以牺牲，那么这个家没问题。如果你什么都不愿意牺牲，
只希望你的太太服侍你，那你在基督里面，你不了解基督的爱，绝对不了解的。这中间的差别是非常大的啊！所以我们看到啊这个关系，那我们可以再看一下何西阿书的第二章。我们看一下何西阿书，特别提醒一下何西阿书的第二章，主耶稣基督他借着先知所讲的话，表示我们神啊聘我们啊这些敬畏神的女子为啊他的心腹。来，我们来看何西阿书的第二章。第二章我们看十九节，他说：“我必聘你，永远归我为妻，以仁义、公平、慈爱、怜悯聘你归我，也以诚实聘你归我，你就必认识我耶和华。”啊，这里讲到主耶稣基督，他聘我们每一个人。什么时候聘我们？我们想一想，什么时候聘我们？就是你在接受合法洗礼的时候，主耶稣的宝血把你买来，这个时候就是聘你的时候。所以他是怎样？他这里讲啊，仁义、公平、慈爱、怜悯、诚实，这里有讲到五项。仁义就是爱，然后受洗归主，你被耶稣称义，你的罪得到赦免，在基督里面被称为义人，这是何等尊贵的身份。那公平，在基督里面你得到了人跟人、人跟神、跟自己一个和睦和平，好像以弗所第二章讲到的，这就是公平。在这个世界上你找不到公平，但在基督里面完全十字架的道理就是公平的道理。那么慈爱怜悯，这是一个选召的问题。如果不是神的慈爱跟怜悯临到我们，今天哪一个人能够信耶稣？你的心为什么能够打开？你的心窍可以打开，是耶稣怜悯你，他的圣灵进到你的里面，开你的心窍，使你明白圣经，然后你才可以专心的归向神。所以他这里讲到诚实，我们这一位神是诚信真实的神啊。启示录你看十九章里面讲啊，诚信真实者，万王之王。那这一位神他不会离弃我们的。所以属灵来说，你成为基督的心腹，嫁给耶稣是最保险的，但是他的条件也很高。如果你被聘为属灵的基督的心腹，结果你装饰不整齐，里面有太大的缺点，又不愿意去弥补好，那耶稣到时候他不会娶你的，因为你不够格。这中间的差别是很大的。有人在读雅歌，好像都是夫妻关系，没有错，但是雅歌的夫妻关系是什么关系？他是订婚以后还没有结婚啊的关系。你把它看到详细，他就讲我的佳偶、我的心腹都还没有结婚，是那种互相爱慕、互相关心的那种情境。但是如果你把它解释成结了婚的话，那整个情境又不一样了。所以小弟读雅各书看来看去，那是预表的基督跟教会的关系，就是我们被主耶稣选召买来了，然后你是心腹，等待主耶稣再临迎娶我们的这个整个心历的路程。那你读这样读雅歌，那感受不一样了，差别很大。
如果你只是用一般世俗的所谓啊肉体情欲的爱的感受去看，那你真的是太小看圣经了。如果只有这样，那雅各没什么好读了，启示录也没什么好读了。所以属灵的层次是用物质的你看得到的做一个预表，一个象征，给你去明白去领悟，那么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事啊。所以讲到这一点啊，我们真教会为什么我们真教会是主耶稣的心腹哦，就像这七个女人，她要把她羞耻除掉，要在基督里面才可以除掉。那个羞耻原来的意思是啊，结了婚的不能生孩子，那就成为羞耻，能够生孩子就没有羞耻。但是现在属灵来说，我们就讲说他是罪，好像亚当夏娃犯了罪，觉得自己羞耻，所以拿树叶遮住羞耻的部分，所以这是跟罪有关的。所以罪的除掉是靠基督。然后我们来看啊，启示录第五章啊，我们主耶稣啊告诉我们，我们受洗归主，我们的身份非常的尊贵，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一点。我们来看一下启示录第五章第九节到第十节，他这里讲到主耶稣用他的宝血从全世界各地买了人来。那主耶稣的牺牲买了人来有达到几个项目。第十节说成为国民，你是神国的国民，再过来做祭司啊，属灵的祭司，不是俗世的祭司。俗世的祭司是亚伦的子孙，但在基督里面他更改了大卫的子孙。所以我们每一个人信主，主耶稣把你宝血在洗礼里买来之后，你就是属灵的祭司，不分男女了。那么在地上执掌王权，他是归给神啊，归于神啊，就是你是嫁给基督一样，嫁给神，所以归给他嘛。然后执掌王权，这什么王权？福音的王权。所以我们每一个人为什么要受洗？是因为这个神的儿女君王啊的身份，与主同作王的身份，这才是我们今天信主啊最重要的。你想一个君王他要继承他的王位，第一个你必须身份正确，如果是假的你就不能继承的哦。所以这个身份的问题就在这个地方显明出来哦。为什么在生命册上要记名？如果你生命册上没有记名，你在天国没有关系了。那怎么样记名？所以这个第一节啊，他讲到的就是这个问题。那关于这个一个男人，有人传道啊，他这里没有写耶稣啊，是讲一个男人。你要知道这一个男人是什么男人啊？启示录十九章，骑在白马上的那个男人，称为诚信真实者啊，他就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那你想想看，今天哪几个是真正的诚信真实者？所以何西阿书他讲到神啊，以诚实聘心腹归他。今天我们弟兄你要娶妻，要不要诚实？可以诡诈吗？不可以。马拉基书讲到以前有一些犹太人用诡诈对待妻子，这是神所不悦纳的。所以夫妻关系必须诚实啊，在基督里面完全的诚实，不必欺骗。那么这一位啊，万王之王这一位男人超越一切的。然后我们来看圣经啊，以赛亚书第九章啊，这个我们常常在看，有一个婴孩为我们而生，他是什么？
奇妙、测试、全能的神、和平的君，政权在他的身上。基督这个孩子，借着玛利亚所生的这个男人，非同小可，不是一般的。哦，差别在这个地方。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以赛亚书的32章，他讲的预言更清楚。我们把这个一个一个把它稍微查考一下，我们就会更清楚圣经的预言啊，就是在弥赛亚基督的身上来成全。好，我们看以赛亚书的32章啊，第一节啊到第二节，那你把它读了以后，你联想到我们这个以赛亚书第4章是不是相通的？你看第一节说：“看啊，必有一王凭公义行政，必有首领借公平掌权，必有一人向避风所和避暴雨的隐秘处，又像河流在干旱之地，像大磐石的影子在疲乏之地。”好，这一位王不是两位，凭公义行政，因为耶稣是公义的。首领，这一位首领，这不是两个首领，都是一单数的，借公平掌权。你看世上的有一些首领，他是用诡诈的手段取得领袖人物，但是那过不久都被神淘汰了。那这里还讲有一个人可以当避风所跟隐秘处啊，躲避狂风暴雨，他就是大磐石。所以基督他就是我们的属灵的磐石啊，哥林多书讲灵磐石。这灵磐石不是物质的。我看过有一个资料，他说啊，摩西带领百姓击打磐石之后，那磐石裂开了，水流出来啊，以色列各支派有的人就拿那个石头说他那个叫灵磐石。我说那不能这样讲，圣经讲灵就是圣灵，像磐石一样啊，这里讲的像磐石一样，所以不是物质啊。你拿任何一个块石头都不能代表基督。好像启示录里面讲有一个白石赐给得胜的圣徒，那白石是什么？纯洁的、得胜的，像石头一样，就是基督住到你的心里，那不是物质。只是因为我们听不懂，他必须用这种听得懂的石头或者磐石来给你了解。所以我们读圣经的时候，这一点要特别的注意啊，不要把它物化了啊。当你物化了，有很多道理就不懂了。比如说讲一个例子，魔鬼像火叫的狮子到处去吞吃啊，请问反过来讲，狮子是不是魔鬼？不是。那先知书阿摩斯书一直讲，先知传达神的信息像狮子吼叫，谁不惧怕？那请问这个时候的狮子是什么？所以这个预表啊，就是一个象征，要给你去领悟这个道理，它是局部的啊，你不要把所有的狮子都变成魔鬼。好像有人把所有的蛇都说他是魔鬼，这样讲的不对啊。所以这是局部的，骨蛇就是骨蛇，铜蛇是叫你仰望得救啊，但铜蛇它也是象征性的哦，仰望基督。所以这个预表哦，我们不要把它弄成一个石板化的解释。所以这里讲到一人是真的一个人啊，我们得救就靠基督一个人，没有第二个人哦。那么这一个人又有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这个希伯来书啊，希伯来书这一个人的重要性在哪里？好，我们来看希伯来书的第9章，第11节，他说：“但现在基督已经来到，做了将来美事的大祭司。”经过那更大更全备的帐幕，不是人手所造的，也不是属乎这世界。12节，并且不用山羊和牛犊的血，
乃用自己的血只一次进入圣所，成了永远赎罪的事。我们再看十四节，何况基督借着永远的灵将自己无瑕无疵献给神，他的血岂不更能洗净你们的心、良心、是非之心，除去你们的死刑，使你们侍奉那永生的神。为此他做了新约的中保，既然受死赎了人在前约之时所犯的罪过，便叫蒙召之人得着所应许永远的产业，这是永生。所以一次，所以基督来了一次，十字架上的牺牲，所以这一位男人，空前绝后，没有第二位，所以我们读到马太福音、路加福音末后，耶稣说将来会有敌基督出现，就是看起来很像基督，实际上他不是基督。所以今天我们在真教会里面，你尊重所有的圣工人员，但是不必崇拜任何圣工人员，你只崇拜耶稣基督，这中间的差别是很大的。因为任何一个人他不能代表基督，基督就是基督，他这一个没有第二位。但是人常常因为看不到基督，体验不到基督，就想摸一个人跟一个人，好像他是基督，但是他永远不是基督了。曾经有一个人在说，他说他是现代的耶伯，我们要效法他。后来我就跟那一个讲说，他认为某一个人是现代的耶伯，我就跟那个跟我讲话的人讲说，请问他是现代的耶伯，请问他有几个孩子？他就讲他有几个孩子。我说他如果是现代的耶伯，他的孩子死光光了没有？没有啊，所以你也不是。他财产有没有被人家抢光？没有，所以你也不是。只是他自以为自己是，为了道理被逼迫等等就认为自己是现代的耶伯。我说不是，你这样讲是自我感觉良好，实际上不是，真的是不是。所以我们不要被一个表象骗了，但圣经讲的话都会应验。所以基督一直讲说，先知书上所写的我的话都必须应验，就是这个那我们开始看以赛亚书的五十四章，我们再看回来五十四章。所以这一个男人非同小可我们来看以赛亚书五十四章，好，我们看五十四章，我们看第四节，第四节，我们来看一下第四节到第五节，说不要惧怕，因你必不至蒙羞；不要抱愧，因你必不至受辱。你必忘记幼年的羞愧，不再纪念你寡居的羞辱，因为造你的是你的丈夫，万军之耶和华是他的名，救赎你的是以色列的圣者，他必称为全地之神。第六节，耶和华召你如遭被离弃心中忧伤的妻，就是幼年所娶被弃的妻，这是你神所说的，我离弃你不过片时，却要施大恩将你收回，我的怒气仗义顷刻之间向你掩面，却要以永远的慈爱连续你，这是耶和华你的救赎主说的。这里讲到这一位基督圣者的妻子，他这里讲到说寡居幼年的羞愧，还有被弃，这什么意思？
实际上不是神离弃。这预表了一个道理，什么是教会？从亚当夏娃，神说不可以吃善恶树上的果子，那个时候夫妻就是预表神的教会了，但是他们没有守道理。到亚伯拉罕，神选召他，那也是教会，但是亚伯拉罕的子孙还是离弃神了，一直到出埃及，摩西旧约，那也是教会，但是百姓还是离弃神了，更严重。那么一直延续下来，我们把它看到主耶稣亲自来到人间，设立使徒时代的教会。那你一直看到启示录，公元九十几年以后，就很多都败坏了。为什么？就像圣经所说的，三番四次的离弃神，但是神依然爱他，救回来。各个时代，不同的时代，这跟四世纪又很像。你看，离弃神，神再救回来。那从使徒时代到现在也是一样，刚开始守道理，百年、两百、三百，慢慢俗化了。那神在兴起，神的功能重新激发，又起来了。到民国初年，我们真教会的出现，也是一样。那有的人想说，那真教会为什么？我们真教会一定是得救的教会。我们真教会也是按着预言出现的，不是随便自己称呼的。这个预言在哪里呢？我们来看一段圣经，但以理书第二章四十四节，特别提醒给大家参考，因为我这里没有写哈。那我们来看一下但以理书第二章，第二章的四十四节，我们来看一下，说当列王在位的时候，天上的神必另立一国，永不败坏，也不归别国的人，却要打碎灭绝那一切国，这国必存到永远。你既看见非人所凿出来的一块石头，从山而出，打碎金银铜铁泥，那就是至大的神把后来必有的事给王指明。那么讲列王在位，这是指的罗马帝国灭亡之后，神要兴起一个神的国，不属哪一个国家。那列王在位的时候，我们去查这个历史，列王在位有分好几个时期，罗马帝国有分好几个时代崩解。第一个西罗马帝国476年灭亡，还有一个东罗马帝国1453年灭亡，还有一个罗马帝国叫做神圣罗马帝国，那什么时候灭亡？1806年，拿破仑把它废掉了。所以列王在位，按照圣经的预言来说，列强争霸世界，应该从1806年实质的形式的罗马帝国消失了，列强，所以我们叫列强争霸，所以1806年之后，你慢慢的看，一直到1900年左右，你看列强争霸全世界，征战，抢土地，抢资源，民国初年，在东方兴起我们真教会。那有人说，为什么在中国？那以赛亚书24章讲到，神要从众海岛的东方兴起一个人，谁？一个义人，荣耀归给义人。一个义人，那个义人就基督。我们来看一下，所以那不是一般普通人，不是我们的前辈，不是，他是指基督。来，我们来看以赛亚书24章，特别分享给大家分享一下啊。我们看，在这个末后的日子啊，真教会的出现不是随便的，是有预言，有神的旨意。来，我们来看以赛亚书24章14节到16节。
这些人要高声欢呼，他们为耶和华的威严从海那里扬起声来。因此，你们要在东方荣耀耶和华，在众海岛荣耀耶和华以色列神的名。我们听见从地极有人歌唱说：“荣耀归给义人。”这个义人是谁？耶稣基督，就这一个，没有别人。所以真教会的出现是高举主的名，使人称义的道理。那么我们再看回来以赛亚书第四章，那么这一段又讲到吃自己的食物，穿自己的衣服。那是不是他自己跟基督分开？不是。什么叫做自己的食物？属灵的粮食是自己要吃，好像以西结，好像使徒约翰在异象里面，他吃神给他的食物，口中甜如蜜，但消化的时候很苦，然后吃了神给他的属灵的真理，明白之后要向列国再传福音。所以我们吃属灵的食物是纯粹的灵粮，我们不吃那些掺杂的不纯的，讲起来我们这个是最环保的，所以我们为什么常常要翻圣经，而不是说我认为怎样我认为怎样，不必，你就把圣经翻出来。那穿自己的衣服，那启示录最后有讲到22章，洗净自己衣服的有福了，你才有权柄进到神的国度里面。那这个衣服就是圣徒所行的义。所以我们今天主耶稣给我们穿属灵的细麻衣、白衣，那非常的重要啊。我听以前老一辈的在见证，他说以前嘉义教会，他们早上到公园去祷告，在那边读经祷告，结果呢，有一个人还没有信耶稣，也去那公园散步，忽然听到下雨的声音，哇，就很多人就跑啊，结果跑到了半天没有雨，结果听到祷告的声音，就看过去，很多人在那边祷告。那么他看到那些人是穿白色的衣服，所以这个慕道朋友有一天就跟我们的信徒讲到他看到的事情，某一天怎么样，那个信徒就跟他讲，有啊，你那个时间点 我也在那边祷告，我穿的衣服就是这样的但我看全部都是白的你怎么穿这个？原来他看异象了，在基督里面圣徒都穿属灵的发光的白衣，像天使一样。这是什么？神赐给我们的，在灵里面才看得清楚的，这个用物质的眼光是看不到的。后来那个人就是悟到了，我听那个老一辈的讲，嘉义教会的，那么多年了，但是想起来，这就是神的作为啊。所以我们讲到我们今天真教会弟兄姐妹，灵粮是你自己要吃的，你不是替别人吃，衣服自己穿自己洗，不要说做给人家看，那没有意义的。所以属灵方面得救，好像主耶稣讲他在临的时候，一个升上去，一个没升上去，所以这个别的不是跟别人有关系，是跟你自己有关系那所以这一点呢，我们特别去领悟一下。好，我们来看撒迦利亚书第三章，我们看一下，这里讲到以前的大祭司，那他的祭司的衣服污秽了，所以天使来了，把他换穿一个新的衣服。那我们今天，我们在没有信主之前，或者信主之后，也是免不了有一些污秽的衣服，所以我们必须把它清掉，然后才可以服侍神嘛。这就是行为上的更新，圣灵的更新好，我们看撒迦利亚书第三章，我们看这里，他这里讲，我们看第三节，说耶稣亚穿着污秽的衣服站在使者面前，
使者吩咐站在面前的说，你们要脱去他污秽的衣服。又对约书亚说，我使你脱离罪孽，要给你穿上华美的衣服。我说要将洁净的冠冕戴在他头上，他们就把洁净的冠冕戴在他头上，给他穿上华美的衣服。耶和华的使者在旁边站立。哦，这里的约书亚大祭司，你看在林里面衣服更新了。那我们今天也是一样，我们必须把自己的衣服在基督里面全部更新，成为一个新人啊。所以以弗所书一直讲我们要变成新人，就是这样的新人啊，给我们去明白。那么再过来我们讲到归主的名下，哦，你新人要归在主耶稣的名下，那不是归在人的名下。所以我们受洗归主耶稣名下，把我们的罪除掉，哦，你看那个罗马书第六章，哦，与主同埋葬同复活，哦，在基督里面受洗归主了。这不是形式。我讲一个简单的见证，普里教会有一个弟兄，他是怎么来信？他以前信啊浸信会的，他的太太先来我们教会，一直带领他几十年都不信。他说我已经受洗过了，我为什么还要受洗？说不要。后来小弟有一次去那边灵恩会，在仁爱之家布道，他们来听，他得到圣灵了，看荣光，好高兴，他就决心要信耶稣，要重新受洗。那一次只有他一个人报名啊，洗礼的时候就是礼拜六聚完会，因为普里教会人很少，所以聚完会大家去洗，只有他一个啊。那一天感谢主啊，中午传道临时有事啊，就说啊，小传道你去帮我洗啊，那我就洗啊，因为一个，所以慢慢洗，不要那么紧张啊。那到普里酒厂旁边有一条溪，那一天很冷又下雨啊，那张帐篷搭在溪边啊，我们到水里去啊，跪下去，面朝下，那水很干净啊，跪着到，给他弄到这个颈部。蛮深的哈，比较好洗啊，坐下去这样。那我就宣告啊，奉主耶稣圣名洗礼，洗去你的罪啊，按下去，水里上来。一上来以后啊，全身都是湿的嘛，我也是湿的。那走没两步，他就传道传道。我说啊，你是不是看到异象？我说你怎么叫我干嘛？然后啊哦，我说等一下再讲了，衣服换好哈。哎，哦，他很激动啊，因为。后来到车上他就讲给我听，他说在奉主耶稣圣名洗礼的时候，他看到还有另外一个人跟他同在，就等于说他是一个人外面在一层一个发光的人跟他在一起重叠。他跪下去，他也跪下去，他起来，他说他闭着眼睛突然间看自己好像在上面看下来啊，那个情况啊，一般人所谓魂游向外，事实上那是异象，闭着眼睛给他看到自己。那后来上来了，那整个那个荣光就不见了。那我就跟他解释，我说你看罗马书第六章，与主同埋葬同死同复活，不是只有形式上，是洗礼的时候圣灵主耶稣亲自来到洗礼场跟我们同在，这何等的奇妙！所以这不是象征哦，所以罗马书第六章那个洗礼与主同埋葬同复活不是象征哦。有的人误会了，哎，我们洗礼的时候要跟主耶稣的形状一样哦，没有错啊，你面朝下都对啊，啊，有的稍微离谱了，说手要伸开像十字架一样啊，那个已经偏差了。收回来，耶稣洗礼的时候有没有伸出十字架说，哦，没有，所以主耶稣就跟人同在，他就明白了。
所以这个道理很奇妙啊，除掉了这个罪。那还有一个树林教会一个 老弟兄，他以前是一般基督教的，他也认为我受洗一次了，我为什么还要受洗？后来我们一个姐妹带他来慕道啊，小弟刚好在那边树林教会。他以前是我们国防部啊，这个康乐队的队长，他很会奏曲。70多岁退休的一个上校，那讲后来他通了，啊，原来我要受洗，重新洗一次，按照圣经的，我将来可以见主耶稣啊。我说我做了那么多福音的工作有什么用？如果不能见主，虽然口里承认，心里相信，但洗礼跟圣经不符合，名分上有缺失，不行。明白了，几句话就明白了。到三峡洗礼，洗礼也是一样啊。下去上来的时候，他就喊了、啊：“传道，传道！”我说：“你又是看你看异象了吗？”哎，只要、哦、洗礼有人一直喊我，我都知道。哎，这个很多次了啊，看异象。我说：“你看到什么？等一下再讲哈。”哎，这样。他讲到什么？他说：“看到天上的门开了，有一个门，玉的门从天上降下来，降到洗礼场。”他看到里面啊，光亮的，非常华美，非常漂亮。我说：“传道，这什么意思啊？”我就说啊，启示录第四章，啊，神的宝座，哦，天开了，神的宝座出现。我说：“你看的是不是跟圣经启示录第四章讲的一样？”哎，怎么都一样。我说：“对啊，这就是，所以洗礼是主耶稣天开了门，给你进天国，这救恩的门，好像主耶稣接受施洗约翰的洗礼。”祷告，天开了，圣灵降临，天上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你要听他。”一样的道理啊，所以我们讲到这是主耶稣的救恩。那再过来讲到名字，主耶稣的名字啊，约翰福音16章，你要奉主的名，因为主耶稣的名就是天父的名哦。那么这个名字啊，使我们得救啊，所以我们天底下没有第二个名字啊，所以我们看到。啊，以赛亚书第四章啊，前面啊这个第一节哈啊这一部分我们可以了解一下啊，下午我们继续再讲啊第二节、第三节以后的事情。那我们一起感谢神，我们来唱诗。